路口乌阴天，落规天的雨，民众出门拢爱早雨伞雨满，因为东北季风变强，加上华南云系为东平刷。 为今日开始，北部、东半部地区开始变甲真湿、搁冷。我们预计在礼拜2，可能北部、东半部还是会有一些下雨的现象，中部地区还是有些零星飘雨。到了礼拜3，水汽又会再少一点点，一直到礼拜4、礼拜5，东北季风稍微减弱一点点，白天的高温会稍微回升。 今仔日北部地区高温来到19度，中部23度，南部24度，东部冒22度。除了北部和东半部会落雨，东南部山顶有的所在卖落雨。拜六礼拜要我过了过年，不过伫咧这天各有方面要来。水汽到了礼拜5、礼拜6又会有增加的趋势，这时候会有一道锋面接近并且通过，而水汽大概是要到30号，也就是小年夜那一天，才会逐渐有减少的状况啊。 礼拜日有真强的冷空气落南，气温会向降落来，而且愈晚会愈冷。如果围落暝前一天到过两天下早啊，外岛上低温有机会降到10度，平地上低温伫咧11度到15度。民众食团圆饭爱记得穿小热，较袂感冒，影响过年的心情。